白眉徐良怒冲冲走下酒楼，直接赶奔西安侯府。他心里头想着，我见着这姓贺的没完，你不把良家妇女给我献出来，不承认你的过错，不痛改前非，我绝不能轻饶你。他一边想着一边往前走，等离着侯府也不远了，突然他不走了。什么原因呢？是他胆小了吗？不是。徐良又产生了另外的想法。你别看这老心儿长得像吊死鬼，心细如发呀。要不这个人有能耐，还出名呢，就是料事情料的周全。徐良一想，我到侯府我怎么说？我报身份，说我是三品带刀御前护卫，我来要那女孩子叫朱四玉。人家如果管我要飞签，我拿不出来，要火票我也没有，一没有皇上的圣旨，二没开封府的堂谕，我就空嘴跟人家白话呀，人家能承认吗？再者一说，抓贼要赃，捉奸要双。你别看刚才眼睁睁瞅着把那女孩子给抢走了，现在人家矢口否认，没这么回事。我到哪里去寻，哪里去找，这不就等于输过嘴巴子叫人家揍吗？像这种没有把握的仗，我是不能打呀。再者一说，人家是堂堂的西安侯啊，我是个什么？我无非是个普通抓差办案的。俗话说，强龙难压地头蛇，官大一品压死人。我到了人家这一亩三分地儿了，身边连个帮手都没有，我不是光找那吃亏吗？看来从公事面上行不通，所以徐良呢就犯了犹豫了。老媳儿一想啊，这么办，干脆咱别走公事面了，今儿晚上我来，我看看你怎么对待这朱四玉，当场我把你抓住，我看你有什么说的，我也别暴露我的真实身份，还以侠义道的身份来对付你，我总然把你杀了，你也没地方伸冤去。对，这个办法是相当稳妥。要这么把他宰了，还给本地少留麻烦，官面上手续也简便了。大伙儿一说西安侯得罪人了，被一个人夜入侯府把他给杀了，也就拉倒了。越想这主意越对，就这么样，徐良就没去。没去可是没去，他顺着侯府大街来回踩了踩道，因为晚上上这要救人要干活，地理不熟怎么能行？他把道都踩好了，心里做的有数，一拐弯在附近找了个小店房。这个店房的客人也不多，徐良包了个小院，就这么就住下了。这阵酒足饭饱，徐良把门关上，倒头便睡呀。这一觉就睡得定更天。等他揉着眼睛起来，下地擦了把脸，然后把包袱拿出来，换好了夜行衣靠，把随身用的东西往腰里头一系，短衣襟小打扮，把蜡烛灯纸灭，
门关着，把窗户推开了，飞身上房，噌，提了腰是飞檐走壁，直奔西安侯府。徐良还有个绰号叫山西燕子，他的动作比燕子还快，比燕子还轻啊！三晃两晃就到了侯府的西墙外。徐良看看左右无人，脚尖点地，飞身上墙，单胳膊肘挂墙头，掌身躯往院里观看。他一看院里有花池子，有石桥，还有凉亭。哦，这是侯府的花园。然后掏出问路飞黄石，扔在下面，啪嗒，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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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徐良俯身摘耳侧听，一无狗叫，二无人声。你看这问路飞黄石就起这作用。一般的有钱人家，各官府都养着狗，那还不是一头啊？那狗一叫起来，岂不耽误事儿？这都是经验。徐良一听，静悄悄的，毫无反应，这才放下心来，双腿一飘，噌，落到院里。凭着自己的经验呢，走房串宅，他寻找这个女孩叫朱四玉。找来找去，发现一个宅院十分宽阔，屋中是灯光明亮。徐良进了这个院子，转到后窗户，舌尖点破窗棂纸，往屋观看。一瞅这屋真阔气，珠光宝气，正中央放着一张1丈多长的大桌案，上面是南绣平金的桌子垫、桌子围子，后边是一把虎皮高脚椅，在椅子上坐着一个人。这个人头上戴着软象巾，身披团龙袍，腰系着金带。借灯光一看，是一张红脸，看岁数不超过30岁，浓眉毛，大眼睛，三绺短墨髯。一瞅这个傲慢劲儿，就可以断定他就是西安侯。不然的话，不能穿这身装束。往两旁一看，站着10几名仆人，垂手站立。桌子前面那还跪着一个人。这屋里头正在审讯，吵吵喊喊的。徐良打算弄清楚，摘耳朵一听，闹了半天，这西安侯贺兆雄正骂手下的一个伙计。这伙计属于内宅总管，就听他这么说的：饭桶，他妈一个弱小的女子你都治不服，他到底答应不？回侯爷的话，我们估计错了，认为他才18、19岁的女孩子，到这儿硬的不行软的，软的不行硬的，一吓唬他，他就听话了。谁知道这女孩子挺倔强，不吃不喝，又哭又喊。这都不说，咱把绳子给他解开了吧，他把自己的脸全挠破了，把头发拽得一绺一绺的，咱没办法又把他捆上了。侯爷，你看这怎么办呢？大喜的日子是不是您得弄一肚子气呢？也有奴才的意思呢，再劝他2天，等他老实了，您老人家再开心取乐。放屁！你回家给我打！大骡子大马都打得老老实实的，何况是个人？他不答应吗？我宁愿活活把他给我打死！快去！是，有您这句话，奴才就心就有底儿了，不然的话咱不敢打。好，我这就去。这个当差的站起来，
把灯笼点着，转身出来奔后院。徐良多聪明，一听明白了，哦，肯定他们指的这女孩子是朱四玉。哦，这女孩子没答应婚事，还没被糟蹋，我来的正好，我应当先救人，然后再跟他们算账。正不知道这个女人在什么地方呢，这回来了引路的了。老媳心中暗喜，在后头跟着。这个管事的根本不知道后边跟着个人，拐弯抹角奔西跨院。这跨院的院脖子挺长啊，等进了院里，有一座2层楼，楼上灯光明亮，这楼梯也在外边，还有挺大一个凉台。就见这小子提灯上了凉台了。老媳徐良看看左右没人，脚尖点地，飞身行也上了凉台，趴到后窗台这儿，捅破窗棂，只往屋看。一看这屋啊，是按新房那样布置的，闪缎被、闪缎褥、鸳鸯枕、新床单子、红油漆地板，上头还铺着毛毡。这屋里是珠光宝气，有一张大2人床，在这床边上捆着一个年轻的女孩子。徐良眼多尖，一看认识，我在酒楼上的看见那孩子就是他，不过变样了，发髻蓬松啊，脸上鲜血往下直淌，甭问，不是叫人打的，就是自己挠的。2只手倒捆着，2只脚捆到床角上头，在他面前站着10几个女人，有年轻的，有上岁数的，一看就是丫鬟婆子，都是王府的人。从中有个上点年纪的，能有50多岁，正在这儿劝呢。我说，你这个人心眼怎么这么死啊？说你嫁给我们侯爷，有你这亏吃吗？你们家呀，祖坟都开花了，这是造化呀！打着灯笼没地方找这种好事去。你要嫁给侯爷，使奴换被，吃尽穿绝，冬住暖阁，夏住凉亭，要什么有什么，你不就是活神仙吗？你爹跟着你不也借光了吗？你瞅瞅你，一个不答应，100个不答应，又哭又喊，又折腾又闹。我说你再能耐，你能逃得出去吗？小胳膊能拧得过大腿吗？一旦把侯爷给激怒了，我可告诉你，不但你这条小命保不住，连你爹也跟着受株连，你们爷俩一对都好不了啊！我说你呀，就往宽处想想，就答应了吧我告诉你，总管可到前面送信去了，请示侯爷去了。侯爷要一怒，可没你的便宜，你到底答应不？这朱四玉就是哭闹，一句话也不回答。正这时候，那总管一推门进屋了，把灯纸灭了。各位刘妈、李妈，我回来了，刚才请示侯爷了啊。侯爷怎么说的？侯爷有话，说他不识抬举，宁愿把他打死。是啊，好了，既然侯爷有这话，咱心里头就有底儿了。这小妖精可真气人呐，我这挂钩都累疼了，他说什么是眼镜也不进，我真得揍他，我好出我胸中的恶气。拿鞭子，拿绳子。这10来个人要收拾一个人，朱四玉活得了吗？徐良一看，关键时刻必须得进去了。老仙想到这儿，一琢磨，别这么进去，预防有人把我认出来。最好的办法就是化妆。那么说能化妆，太能了，夜行人百宝囊之中都有这种准备，不乐意人家认出本来的面貌，
所以就得化化妆。他一伸手把假脸拿出来了，哟，这张假脸可够吓人的，往脸上一戴，活脱是个大鬼呀，呲牙咧嘴，红眉毛大眼珠子。徐良把假脸套好了之后，用手一推这后窗户，咔咔，屋里的人谁也没注意，一看这窗户怎么开了，抬头往我一瞅，我的妈呀！一阵大乱，顿时就吓趴下8个。那个女人胆儿都小，还有2个躺在那块嘣嘣嘣嘣嘣，手刨脚蹬直吐白沫。老心飞身形跳到屋里头，把声音压低，听着，都不许给我动，哪个一动我掐死你们！有那胆儿大的没昏过去，在那站着不敢动了。老仙徐良用手一指，来，门后头这宽敞，都到这儿来。连明白事的再不明白事的，他全给堆到这犄角，然后让这人蹲下，把眼闭上。徐良到床上把被窝拿过来了，闪断被闪断褥子，能有10几床，徐良全给盖在这些人身上，恐怕漏缝包了个严严实实，是风雨不透。你说这阵的天啊，虽然不那么热，蒙这些被也受不了啊。蒙好了之后，徐良告诉我，听着啊，你们老老实实的，谁也不行动，哪个撩被火往外看，或者一动我掐死你。这帮人还真听话，连大气儿都不敢出啊，老老实实在那儿眯着。徐良心中暗笑，一转脸奔朱四玉来了。朱四玉也吓了个半死啊！他一瞅，这是什么玩意儿？这是电脸红眉，眼珠子往外鼓鼓着，这不是个活鬼吗？但是他看出来了，好像这活鬼对自己是有利的。可正在这时候，徐良走到他眼前，怕把他吓坏了。徐良把这假脸摘了，对他例外，露出本来的面貌。徐良一笑，其实啊，这本来面貌也不见得好看，比那假脸也强不多少，就这白眼眉就够吓人的。不要害怕，我是前来救你的，此地并非讲话之所，来来来，赶紧给我离开虎口。朱思玉一听，这什么味儿？这是，你别看味儿不怎么样，说的挺真切。你是好人还是歹人？我是个好人，不然的话我能救你吗？废话少说，赶紧跟我走。徐良说着话，把匕首刀拿出来，唰唰唰，把绳子给斩断了。现在也顾不得男女有别了，在封建社会，什么动不动就是男女授受不亲。尤其徐良20多岁，这女孩子18、19岁，两个人又不认识，这要背着扛着，这像话吗？但是情况特殊啊，不允许讲究这些了。徐良一转身，把这女孩子的手腕子抓住，往后背上一背，身子一晃个，蹭蹭蹭蹭，飞身形跳到凉台上，再一飞身上了房顶，一晃身奔到厢房上就下来了。朱四玉感觉自己呀，好像在飞呀，两耳生风一般，心说娘哎，这是个人吗？他长着翅膀呢，是怎么会飞呀？这翅膀我怎么没看着啊？哎呦，这要一脚蹬空掉下去，非摔成肉饼子不可。朱四玉吓得把眼闭上了。时间不大，徐良把他背出西安侯府，找了个肃静的地方，轻轻把他放下来。到了现在，朱四玉相信了，跪倒在地，
恩公，救命之恩我终身难忘，恩公啊，你不要这个样子，不要喊。叶僧冷静，你这一哭喊，一面惊动了他人。来来来，我送你回家找你爹去。是恩公，您认得我家，我不认识，你告诉我就可以了。为了争取速度，徐良二次把他背起来。朱四玉引道，书说简短，到了西门里了。一拐弯钻了小胡同，门牌2号，就他们家。这家呀不怎么样，一个小破院，2间房。这屋里除了一座破柜2个缸之外，几乎没有东西。他爹朱焕章哭得跟死人似的。这阵儿正趴到床上昏昏沉沉睡了。徐良把窗户撬开，等把这女孩子背到屋。朱四玉扑到爹身上一叫他，才把他惊醒。他睁开眼睛就愣了。这难道我在做梦？爹，我回来了，这不是做梦。孩子，你不能骗我，要爹，我是被人家救的，这就是我的恩公。是吗？老头揉揉眼睛，这才知道是真的了，感动的了不得。孩子，哪位恩公把你救？就是他。太怎么回事？刚才徐良还在屋呢，等他爹醒过来之后，这姑娘一看人没了。他怎么没了呢？孩子，大概是神仙把你救的。你爹一辈子净干好事了，感动了上苍，神佛保佑哦。孩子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朱四玉把经过讲说一遍。神仙，指定神仙。孩子，是非之地不能久待，这要被侯府的人发现你跑了，是非来抓你不可呀。咱爷俩快点逃命。要说这老头是教书先生，真明白，把家里东西收拾收拾，爷俩连夜逃走了，不然的话非找麻烦不可。那么徐良为什么不露面呢？这一夜的光景眨眼就过去，跟老头说话耽误时间。2，这种人施恩不忘报。这个忘啊是希望的忘，说我给你办了事了，不希望你报答，非得在这等着老头过来又磕头又作揖，说半天拜年的话，那才拉倒吗？不，用不着。我办这事是应该应分的。爷儿俩团圆了，我完璧归赵，我算完事儿。把主要的精力还得放到西安侯府，我得回去对付这帮小子来。故此徐良一转身，2次赶奔侯府。这回回来他是一心无挂了。徐良一想啊，刚才为了救这孩子，不然的话在虎口之中，这厅堂5次一打，那有个3长2短，我前功尽弃。如今把人救走了，那什么事儿也没了。西安侯，你看我怎么收拾你。这回徐良回来呢，又想了想，我还是别露本来的面貌，因为我这白眼没他妈缺德，走的天下没有不认识我的。倘若我再伤了人命，有人在京里的给我奏上一本，别的我不怕，是不是给包大人找麻烦？我还化化妆有多好呢？我杀多少人跟别人没关系。因此徐良在墙外就把腰里的包解下来了。他这包里头叠着几套衣裳，有一套衣裳最特殊。这套衣裳是什么呢？2尺多长的白布尖帽子，又肥又大一领白袍子，5尺多长的麻绳，还有假脸一副，2尺多长的一个假舌头。徐良迅速的把这套穿上了，您再看能下个跟头。好嘛，这大尖帽一戴，假脸一套，舌头再套上，穿上白袍子，系着麻绳，嘣嘣一蹦，活掉死滚。说他准备这干什么？
在前文书咱说过，徐良夜探团城子大闹南阳府的时候，曾经路过一座古庙，古庙里有个贼，为了达到自己夺钱的目的，就装成吊死鬼吓唬人，结果让徐良把那小子给抓住了，教育了一顿，把他放了，就得了这么一套衣裳。徐良利用这套衣裳没少吓唬别的贼，心说我只要不愿意露本来面貌，我就穿上它，这玩意儿可以做我的护身披，有时候还省了不少的劲儿。故此徐良把这套穿上了，穿完之后飞身上墙，这阵无所顾忌，不用像头一回偷偷摸摸的，这回可以大摇大摆，我爱上哪儿去上哪儿去，直接他奔前庭就来了。咱们单说侯府里正乱套，高潮刚过去，什么原因呢？徐良救朱思玉的时候，把10几个丫鬟婆子连那总管全用被窝给包到里边了，告诉他们别动，他在这儿把姑娘救走了。您想想，那么远的道又把姑娘送到家里，他又回来，这时间短得了吗？这阵3更天已过，奔4更天了，也就是说这帮人在被窝里头蒙了1个多时辰了。1个时辰按现在说就是2个小时，1个多时辰将近3个小时，受得了吗？这帮人都冒了白毛汗了，腰酸腿疼，实在是蹲不住了，一个劲儿的哀求，爷爷饶命，爷爷饶命，让我们支腰吧，爷爷让爷爷。后来实在受不了，有个胆儿大的一撩被窝，往屋一看，空无一人。不但那个英雄没了，连这位朱思玉也不见了，绳子切成多少段，后窗户开着，他们才恍然大悟啊！可了不得了，有人进了侯府，把人给救走了，快点禀明侯爷。就这么样，他们呼噜呼噜下了楼，到前厅禀报西安侯。西安侯一听，是又惊又恼。惊之惊，这是谁干的？这是侯府啊，虽不比皇宫的3尺禁地也差不多少，神不知鬼不觉，他就能把人给救走，可见此人的武艺够多高了。不行，全城戒严，我也得把朱思玉抓回来，特别是把救他的人我也得抓住。他正大发雷霆呢，徐良回来了。老仙儿心说话，你不用叫唤，仨先生回来了，正要找你算账。他把帘笼一挑，嘣往里头一蹦，才要戏耍群套。